云霄在旁边，云霄你再来一趟。佳怡，你的彩裤可以去换一下。什么？哎呦，这什么东西啊？我不知道，花里胡哨的。哈哈哈哈哈！我觉得我会中吗？我都不知道要怎么挖了。你 CP 没合体 ，CP 他在打青汁。我们单飞行不行？对，我们单飞。娘不娘？哎，唱的是小声的。曾相逢。在脸上按摩给我留点面子。他们在好笑。那是一下子交流创作起来。没有这个头发嘛，这个头发是等一下要这样把它弄上去的，就没拆了，这样盘上去。现在头发太长了，我没有戴美瞳，我真的我的眼睛就是这个叫什么眼雾珠啊，眼雾珠就是这样的，没有戴美瞳。啊，竟然有配打光哎！是的，很好，非常。还好，来，这边吧，来。怎么挂啦？啊，这甲板下去了。那应该什么眼眸？你挂了我就不打过来了啊！6点半慢慢开演出啦。陈丽君已经在准备演出啦。6点半演出吧。